S2TMI 的有眼泼水音乐即在活动前一日宣布，包括四眼等共十一组艺人确定无法演出，引发轩然大波。主办祭出买一送一补偿方案，虽然还是饱受批评，但最终仍有二万人入场。现场活动时况也曝光，当晚会场最贵的一份九单套餐要价一百万，内容是女体寿司。 现场活动内容曝光，会场有 JKF 女郎比基尼辣妹助阵。就单上最贵的一分是要价一百万的特别组合，内容包括香槟女孩 X 一零，猛男 X 四百香槟 X 三八年份限量精品香槟 X 一二，以及女替圣。点单人还可以获得二十五秒主舞台露厨，加上破五水五手。 活动的官方 I 纸上更曝光女体盛实景，只见身上有着这 k f 字样的比基尼烂梅糖在桌面上，身上方桌一盘寿司，人由食客拿去。也的确见到主舞台不止一组播放二十五秒露出硬片，可见这1一百万的付款套餐销量相当不错。当天原本下午还有些冷清的表演场地，随着太阳下山，气温变得较为舒适后，人潮也陆续涌入，最终有超过万人入场。 随在网络上引发渲然大波，现场并未见到有人抗议或要求退票，主要是由敏感受理澄清，但条件是票券必须未经使用，因此想退票的民众干脆选择不去现场。波明杰富居进夜用库隆的招牌歌曲 B，嗯 B 二比二、呃呃、炒热现场气氛，还特别准备了二首歌迪斯,斯勒、迪斯特尼两首情歌作为特别准备，要送给大爷斯的惊喜。 看来如今的剧种业仍旧宝到未老，还有当年的风范，他也用中文里好向观众问候，并在最后大喊“我爱你们”。虽然大 S 没有到现场，无法让我们看到大 S 脸上的表情，但是从这些小细节可以看出剧业，剧君爷在生活中一定很懂得讨大 S 的欢心，也可以看得出来剧君君爷对大 S 是真的上心。很多网友看到这里也表示，这一次大 S 算是加对了吧。 霍东还有一日，将由百大 DJ 排名三十四名的西班牙鲜肉变尼尔里德压轴演出。s 2 t a i 的 a N 泼水音乐及主办单位私办奶昨天宣布艺人确定无法来台，并在发出声明的七小时后才贴出公告表示无法退票，引爆粉丝怒火。而虽然活动照常举办，但超过十一组艺人取消演出的大变动，却不愿意全额退票的行为，也已被台北市法务局认定违法。 而根据文化部译文表演票圈定心化契约应记载几部的记载事项规定，译文表演主要表演人员或主要节目内容于预定表演前发生变动时，需以适当方式通知消费者，并以明显方式公告之。消费者的于演出前要求全额退费，未依前项规定通知或公告者，于表演结束后，消费者仍的要求全额退费。 此外，主办单位负责人 Brian 于二十六日夜现身直播，表示公司早在六月就开始申请泡泡专案，但被告知政府说七月就另加期了。你申请单吗？后来又一直被安抚说没问题，直到二天前他们才惊觉事情不对劲，找了很多六位陈情都无效。他表示我们会到文化部，双方皆各执一词。